母猫正在吃的是罐头拌鱼肉，这就要喝鱼汤。这种待遇是不是各位妈妈有点熟悉？像不像是坐月子的餐谱？没错，母猫就是刚刚顺利生下的5只小宝宝。5只小宝宝正在保温窝里面，它们来到这个世上，呼吸着新鲜的空气，开始了它们的猫生之旅。母猫是流浪猫，本来是一只在别人小区里面没人关心的流浪精灵，后来被一个送外卖的小哥看到了。小哥不忍心看到母猫带着小猫在那里饥寒交迫，于是把它们带回家收养了。那窝小猫已经被一些热心的小姐姐收养了，现在这一窝是第2窝小猫。因为在小哥家里面已经有一段日子了，母猫已经信任小哥一家人，才会让小嫂子接生。现在已经住进了一个干净的猫窝里面，5只宝宝已经开始钻进母猫的肚子上面，吃它们的第一顿奶。过了几天，小猫逐渐长大，已经开始有力气了，也开始了动物界几亿年来的天性争斗，为了食物而争夺，这是生存的本能。5只小奶猫为了争奶而互相推搡，甚至大打出手，拳打脚踢的，互不相让。母猫知道这情况，但是也无能为力，只好把肚皮再养饿一点点，让它们吃得更多的奶。镜头最近的就是白色奶猫，是5只当中的小妖，排行第5，但是它比较聪明，它吃完这一边，然后又跑到另外一边去吃，所以它虽然是最小的，但是一点都不瘦，吃得胖嘟嘟的。母猫很会照顾孩子，5只小宝宝都健健康康的。这天，主人想帮他们换毛垫，母猫看到了，以为要抢它的孩子，马上过来把孩子叼回窝里面去。保护孩子是父母的天性，这只母猫更是伟大母爱的代表。它是不允许孩子受到伤害的，只要别人靠近它的孩子，它马上过来保护。很快又过了1个星期了，有些小猫已经迫不及待的要睁开眼睛，看看这个美丽的世界。基本上都已经睁开眼睛了。5只小猫在窝里面蠢蠢欲动，对于这个陌生的世界，它们都充满了好奇和兴奋，都想争着爬出这个窝，争取自由，看看这个世界。最早睁开眼睛呢，是这只最小的老五，它开眼是最早的，6天就开眼了。这个是老大，最迟睁开眼睛的就是这个老大。这个是老4，这个是老3，最右边的这只是老2。母猫的一些行为我们是无法理解的，它有时候会把个别小猫带到窝外面去不管，不知道是不是嫌弃还是想搬家。因为一般在野外的母猫都会为孩子搬几只家，这样就不容易被别人发现它的孩子，孩子们就更安全。母猫为了孩子的安全会想尽一切办法，真的是很伟大很无私的，甚至不惜一切代价。孩子20多天了，小窝已经太小了，需要更大的活动空间，给他们一个大大的纸箱，让他们自由跑动。他们对于这个新窝很好奇，到处闻，到处看。这个时候妈妈也来了，妈妈来了，他们就不害怕了。随着孩子们越来越长大，母猫的奶开始供不应求，小猫经常叫饿，因为吃不饱。主人开始尝试给它们吃点鱼肉，让它们跟着妈妈学吃肉，但是它们还小，才25天，不会吃肉。只有最小的这只小白猫一直围着那碟肉转，在研究这种新奇的食物。转了几圈之后，
终于开始动口了，试吃这个肉。它是最早吃肉的小猫，其他4只还在叫要吃妈妈的奶，它就已经开始品尝到肉的鲜味。妈妈在旁边吃鸡肉，鱼肉就比较容易消化，所以比较适合小奶猫。很快1个多月了，小猫开始互相追逐打闹，5只小猫互相嬉戏，互相交换对手，你来我往的，互不认输。这2只是男孩，好胜心比较强一点，感觉上老大是有点让着弟弟的，而弟弟则是一直闪影的那只。从此这个屋子里面每个角落都充满了他们的影子，到处都洋溢着欢乐的气氛。每天不管有多累，只要回到家里面看到他们，就会疲劳尽消，心情愉快。每次吃饭，妈妈都是让小孩先吃，自己在旁边守护着。今天给妈妈炸了一个大鸭腿，妈妈还在研究这个鸡腿是怎么吃，很快就被小孩上来抢着吃味了。特别是这个小的，直接就把整只鸭腿拖走了，喂食本性显露无遗。小猫长大以后，为它们找到了爱它们的主人，它们现在在新家里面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剩下这只小的小白猫陪着妈妈，因为没有找到合适的领养人，所以他们就留在家里面。小白猫现在叫小五，3岁多了，它现在是家里面霸王，除了妈妈和 Lucky 之外，全部都被它欺负。它很孝顺，从来都只听妈妈的话。每次吃饭的时候，它要找 Lucky 少打少闹的。Lucky 每次都嫌它烦，走开。家里面收养了14只猫，每天吃饭的时候就像是一场交响乐。猪猪要关起来吃泌尿道处方粮，因为很多猫猫会来抢它的猫粮吃，所以只有关起来。小五吃了一点点之后，开始寻找猪猪了。因为他要吃猪猪的猫粮，他很聪明，但是很嘴馋，每天都要问我们要好吃的零食。小五他想伸手把碗能勾出来，但是够不着，不够长。终于等到猪猪吃饱了，猪猪要出来了。猪猪出来吧，一打开笼子，小五就马上进去吃了，谁都不够他快。吃饱之后就找妈妈，要黏着妈妈。小五每次看到我们吃饭都会跑过来看，看看有什么好吃的，他能不能吃的。总之，小五就是一只既聪明又霸道的嘴馋猫，是家里面的王子。今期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